台中市于国庆日当晚，原计划于8点的国庆焰火在20分钟前提前放，导致不少市民错过预计的美好瞬间。有市民指出，他筹备了半年，正当要趁着焰火的壮观瞬间向女友求婚，却因焰火提前而错过了这个特别时刻，让原本的浪漫变成遗憾。台中市议员周永红于议会上透露此事，并质疑市府此次的组织疏失。周永红指出，这可能不只是一位市民的遗憾。对于此次事件，市长卢秀燕已表示将全面检讨并承担所有责任。议员认为，国庆焰火不只是一场普通的节目，更具有国家象征意义，代表着中华民国的面子。此次焰火事件再次提醒各级政府，在举办大型活动时，应加强组织和沟通，确保活动能顺利进行，避免类似的意外发生。